陆军榴弹射偏，彰化3户民宅受损。这件事最关键的问题其实不是射偏2个字，而是怎么会射到民宅。陆军实弹训练有固定参数、固定落弹区、安全半径、射击前风速测量、射角验证、弹体状况检查，一套流程非常细致。结果还能偏到民宅，代表至少有3种可能：一、射击参数错误；二、器材未校准或老化；三、监管流程失效。你看，3户民宅受损，今天只是运气好没造成人命，这不是一句道歉就结束。对，我觉得这个事件暴露的是军队对民宅外部风险的低估。我们不是第一次看到偏袒事件，但每次都说会检讨、会改善，结果雷同事件还是发生。这说明制度化的安全机制根本不够强。军方的道歉固然必要，但更重要的是射击区周界是否画错，训练安全距离是否重新评估，附近居民到底知不知道那天在射击。老实讲，这些漏洞才是最让人不安心的。这次事件的政治后坐力会比军方预期的大很多，因为民众看到的不是军事训练，而是我家房子可能下一秒被炸，你看那屋顶的洞强烈，那不是小事。这会影响民众对国军信任，尤其在区域安全紧张的情况下，军队的专业形象非常重要。没错，这不是战场，是彰化居民的家。而且你想想，军方的第一时间说法一向保守，但现在资讯时代，画面一曝光，民众的情绪是我家被军方炸了。这种感受很直接，不会因为军方的新闻稿就消失。我预估地方政府也会施压，因为谁要承担居民的恐惧跟选票压力？最后很可能会变成军方被迫提高训练标准，民代要求强化民宅安全缓冲带，甚至谈到训练场迁移的议题，这个风暴还没结束呢。